他离婚的，是不是？别人有时候很好的朋友会来告诉你，路边走过的人，你不可能去问他，哎，如果哈我他不认识你吗？其实那个只是你周围的朋友认识你而已，真正是八字里面啊更认识你，他会知道在什么情况你会怎么样，而且会建议你要怎么样，这就是命主，懂吗？啊，很重要啊。好，那么第二个重要的部分是什么呢？我们的月，你们这个地方，现在我圈的这个地方到底是什么？很重要，在看命的时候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你的一生当中吉凶祸福全都靠这个，什么时候生，什么时候死，都靠这个，啊，这个很重要，很重要。OK， 那么当然，今天我不谈这个，我们今天谈的是。只要在月啊月这个地方，记住哦，这个叫年月日时。只要在月这个地方看到子的朋友，你要特别注意的是什么？刚才说过了，第一啊，来子有子的啊，有子这个地方有子的啊，这个地方有子的，举手。我要问你几个问题，有子的哈、啊，好，举手的人才可以啊。那么。你们过了是算你们是算是算鸡还是算是这个猴呢？肯定吗？你呢？你不知道啊？那啊？大寒，大寒，大寒还久了，大寒 still very far， 所以你还是 monkey year。你看啊啊 ，monkey year 不一样，只。Monkey year 的啊，子 Monkey year 的要注意五鬼。这个月六月五号到七月七号要注意五鬼，会影响你啊。五鬼是什么？前面跟你笑的，后面蹦你的啊，他的笑容差不多是我这样的，后面我就蹦他了啊。那么口舌是非。会比较多，在这个时候，六月五号到七月七号。那么啊，你结婚了吗？结婚了啊，结婚了就不用结。啊，要注意第三者的介入了。啊啊，我肯定你老婆没有来，对吧 ？Oh shit！ 啊。但是看你的样子，也没有人要了。哎，不可以这样啊！这个就是教看命的人以后看清楚才看。啊，哎，啊，月中偶有偏财，所以六月十多号他买什么号码，老婆都要懂，啊，一定中的，他不中我头砍下来。重字不动钱啊啊，所以他要用猴子来。后面刚才举手的是过了吗？不懂不懂不懂，你们就要告诉我啊。你这个像他这样大寒我就知道了，这个呢，哎，哪里？这个大鼠啊，大鼠啊，大鼠大鼠啊，大鼠啊，大鼠也是还没有了，啊，还是在猴子，啊，那么也要注意，当然，也要小心那些 agreement， 啊，比如说要找人啊修车啊做事情啊，合约要有合约，啊，装修哦合约。Okay, okay, no problem. Marble, no problem. Granite, no problem, no problem. 你写一下，啊，写 no problem 写一下，要不然他 granite 然后做擦球给你，啊，地上做啊。哎，你们有没有一个是鸡的哈？子，来子有没有啊？是鸡的 ，Where's the？ 不，我不是说属鸡呀，啊，你是子的，子的啊，你的后面也是子的，那么这个是什么？
你的不，我不是问你这个是什么，我是问你的这个是什么。立春啊，立春已经是 100% 是鸡了，后面呢？霜降。霜降啊，霜降 still 啊 ，OK， 不用紧啊，说到了那个，如果是他的话呢，他就非常欠缺贵人，求财比较奔波。就是要赚钱啊，比较辛苦在这个月，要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，很欠缺贵人，在这个月，所以要怎么样制造，把贵人制造来，看到贵人，hello 啊，看到你的老板 ，hello 啊，这样子，在这个月，六月四号不要 hello， 六月五号才跟他 hello， 夫妻间。则聚少离多，尽量夫妻要多在一起，是很重要的啊。因为这个月份的感情有可能会淡，因为忙碌嘛，所以有可能感情就会淡了，要注意一下啊。买一点东西送给你老公啦，也买来送给我了。OK 啊，所以我想要告诉大家，就是不一样啊，不一样的地方。丑呢，有没有人的是丑？对，我刚才其实已经报了，只就是他生的，生的刚才已经讲了，已经讲了，健康方面，只是健康倒是 OK 的，只是要注意五鬼而已，生的朋友要注意五鬼，五鬼他很会搞乱的，他给你看到现在很好，等一下给你跌倒，要注意，丑呢？丑的人有吗？丑的。一个丑而已啊，那么你的这个星运是在几时？芒种很难，因为这个就是芒种，六月五号就是芒种，所以他那个芒种几天？芒种六天，所以你呢？芒种六天，芒种六天，你的运啊，六月五号，六号、七号、八号、九号、十号、十一号，大概十一号、十二号这样你才开始走这个鸡的运。六月五号到六月十号、十一号，你是在这六天呐、你是在走猴子的运，他就快要过了，他的运就快要过了，要新的一个运来了。因为这个的名字叫芒种，六月五号到七月七号，这个名字叫芒种，它刚好在芒种，所以你就有两个身份，五天内的身份是生，后面到七月七号的身份是有，那么有的这个身份，有的身份，你做什么工？电脑，那么做电脑应该没有什么啦。这里说的是贵人方面呢，你是会把，就是六月十一号开始你会把小人当成贵人，那就你的小人很会装哦，装得很像贵人哦。家中的小孩或者有小孩或者有老人家呢，要注意，很容易在这个时候添麻烦给你，也就是生病不要让好运流失，在这个时候十一号开始，你要把握机会。为什么他是十一号呢？因为我们知道他是芒种嘛，芒种后几天就才开始，这个月是你要把握机会的时候，你的事业运啊会有增长，那你们是不是也想要知道这些？是不是也要拿到这个？对啊，你拿做墨，拿了之后你们哪去跟人家看呢？是吧？而且印那么多张要钱的，是不是？我知道你们喜欢这种，对不对？你们会拍，对呀、但是我没有给你，这是我们赚次的，那你可以给。明白吗？当然还有很多啦，还有很多资料可以提供给你们的。银有没有？银这个字要注意银代表正月。
你是正月出世的？不是不是不是，我十二月。啊，我妈妈说我十二月，你妈妈是对的，但真正你看到寅啊，那就是正月了。啊，不要，但是跟人家算命的时候，他是十二月出世的，你不要去跟他说太多，因为他会说你不准。啊，我明明是十二月，说我是正月，哪里有这样的师傅的？哎呀，我妈妈都跟我讲啊，我懂的啊，所以他妈妈没有学八字嘛。所以寅这个字代表什么？代表正月，记住啊、哦，所有的朋友记住。所以刚才举手寅的人，你们是不是在正月出世？举手，刚才举手了啊，你们是不是在正月出世？是吗？对呀、啊，那有没有不是在正月出世的？但那边又写寅的？有啊，在几月？二月，华人啊，华人二月，然后那边写寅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看，懂吗？啊，他但是算正月，这种命要怎么讲呢？二月生，对不对？算正月人，啊，那就准了。二月生算正月的人，啊，那就准了。OK， 为什么会这样？节气的关系，所以啊。算命绝对不是啊，几月生？三月八号啊。要问什么？有财啊，有财有财，不错。找工作啊，啊，可以啊，去东南方那边不错、啊。哇，这样啊，我不行啊，啊，一定要有这些资料啊，要有资料，详细的资料才会懂的。好，寅，寅同样的那句话哈、啊，还是同样一句话，我们就会重复十二次，因为有总共有十二个。好、啊，寅的人，你还是要看这里。这里是属于什么？一定要看这里。好，那么如果如果是立春雨水啊，惊蛰、春分、清明、谷雨、立夏、小满的人，这些字啊，这些字的人啊，就是你是在这些字的话。那你就算新的一年了啊，新的一天了，你全部都要用鸡的了，听得懂了吗？我们重复，有立春的、雨水的、惊蛰、春分、清明、谷雨、立夏、小满，全都算新的一天。没有嘞，我为什么我都没有？没有的话就是算猴子还没到，啊，算猴子，懂了吗？避暑是什么？什么叫避暑？处暑是吗？处暑啦，避暑。那避暑是避暑山庄啊。啊，处暑，啊，在有边读边啊，对，没边读中间。好，全部都是在猴子年的，猴子年的啊，用猴子来跟你算。所以你们呢拿的呢就要拿猴的命盘来算，不能够拿鸡的命盘来算，懂了吗？啊，那么你们也许会问，那么是猴年算比较好还是鸡年算比较好？但我不是不用没有鸡年的、啊、有啊，好像三月五号啊，就是好像八月八号你就是新的一年，八月八号是你的第一天，把365天那个就是你的这个鸡年，懂吗？啊，好，记住啊。那么如果是寅的人还在，有没有？这里有没有寅的？有哈，看有哈。寅的朋友，你有没有超过这个刚才我所说的立春雨水？超过了吗？超过了，已经超，就是在立春那里面吗？立春雨水里面吗？是什么？那个字是什么？霜降。霜降是在霜降的，那就是猴子了。霜降啊，霜降那应该就是猴子了啊，九月份啊，是猴子了，所以
你现在呢还是要用这个猴子来算啊，过了你的那个霜降的时候才是鸡。还有吗？还有人是已经到了鸡年的，所以感觉到他啊，你已经到了吗？你到了吗？你是不是霜降吗？啊，谷雨啊，哎，我怎么听到霜降呢？啊，后面那个哈、啊，你不要低着头说霜降啊。我在找为什么有声音没有人呢、啊？啊，所以刚好咯啊，一个是如果是猴子的话啊，有天解。如果是猴子，天解是什么？逢凶化吉的，贵人降临啊，挺好的，这个时候挺好的啊。那么有贵人在帮助你，做什么事情都会比较顺，是睡眠比较不好。睡眠比较不好，好，那么可以。